话形容你自己在家中的一个重要性，来来来，请亮牌，自吹自擂，对啊，唯一有脑袋的，哦，小心哦，讲话小心，讲在妈妈面前这样，有点讲话小心，聪明绝顶啊，但是他们两个真的都太呛了，也是不傻也不傻也不可能跟妈妈一样，哎，我以为咪咪那时候认识咪咪已经够呛，认识妈妈以后才知道哦，原来其来有自，你了解，哎，有就是傻才会把咪咪嫁给，没有。完胜哦，好啦，那你说的就算，哎，人家那个一个掌上明珠，哎，女儿，哎，拜托生出来第一天慢慢一点一滴，看她感冒，怕她冷，怕她热，对不对？还要帮她拔屎拔尿，哎，你记啊。哎，但是有一次我们过年回娘家，想他们俩很开心，他们俩就我就在楼下在那边拜拜，这边庙里面，他们两个就跑下来跟我聊天，我说哎啊聊得很开心，我说哎奇怪，那家里怎么冒烟了？厨房说啊两个在炖汤忘记了，两个没有美记啊，所以你看两个。要我在那边提醒他，那个神经大条了，神经大条不是那个，对啦，哦，对啊，又不是笨，他长掉了，讲好大诶，牛力的功力啊！来，阿内来，你觉得自己在这个家庭里面扮演的婚酒场，酒场，他们这样讲的婚姻那么危险啊？那你很重要的妈妈，哎呀，很危险，很危险，怎么没啊？啊，哎，破单是破改的很多啊，我现在改很多，一切以家庭为主，对啊，你女儿跟家，对啊，可是小孩子需要的时候丢给我，哦，两个吵架时候也要。阿公阿妈听孙啊，对不对？抱回来不是？啊，如果没有我的话，早就吹了。别说，天昏了，哎，你吹了，小米啦，看我家烟掉没有了，这么好了，这么严重，你光烟破，那就那破，我们破那一天就来找我聊天呐，啊，就搭着，跟我讲了心里面的话嘛，压力。他讲什么？他说啊，谁不想离呀？我说家庭维系很辛苦，但还是要认真。哦，对对，要跟宪哥看。对对，来来，咪咪的角度就很重要啊。润滑剂，怎么啦？他说他是没有啦，因为我老公嘛，他在他每次就是跟我回娘家的时候啊，每次就是讲就是进门都不苟言笑，然后除了打完招呼以后，就可能就坐在客厅自己就在那边玩手机，然后所以变成对，所以因为他就是太可能他觉得平常讲话太多，所以变。到家里以后，他可能就打个招呼，然后简单聊一下，就很安静。我就觉得不行，家里不能这样子尴尬下去，所以呢，我就会开始一直乱聊聊聊，然后叽呱啦，然后最后就还是会被我老公给制止说：“你太吵了吧，闭嘴。”啊，对。但是没有他不行啊，因为我没办法跟人家社交。对了，对，没办法社交，你这话查出口，没办法社交，没办法社交，所以要润滑剂，润滑润滑。他年纪太大，跟我差不了多少。年纪太大。对，很细的聊啊，同年龄可好聊啊，可是他又是我妈妈，对不对？我是他妈，对啊，就是最接近大一辈，太聊了，对啊。来，我们直接出题，来第一题就非常 turbo， 要单独问咪咪吗？好，来，你觉得妈咪，你牌子要拿好，哎，我一二三，你都要举。对，来来哦，来，哎，你觉得如果有一天周刊拍到出轨的照片？你觉得会是破的几率比较大，还是咪咪的几率比较大？请举牌。咪咪是不是？怎么会？妈妈为什么？妈妈因为他年轻啊，谁会喜欢那种老老古董？做场面给女儿，当然是不是？啊，你破，你这细老搞，谁要跟你出轨哦？对啊，哦，是这样。那么大，咪咪年纪还小啊，有道理，有年轻，妈妈比较懂。今嘛登起咱那淡水哦，大家讲，哎呀，咪咪嘿，咪咪啊，咪啊，边有一个恁是要来念经的哟。真的，那叫一个回乡来啊！真的那天就是跟很多艺人去吃饭，然后吃饭吃了很开心，我还带小孩哦。终于他就带着小孩，就哎出去这样跑走一下绕一下，我就一个在那边补吃饭，因为我刚喂小孩。就那个推那个 waiter 一个女服务生来，哦，这里阿公你闯进那来了，找不到那妖气，这是阿公哎，阿公哎，我在这里你找不到，我这不是在说我老婆。餐厅的经理才讲得很难听哦，没有吧？哎呦，那回乡来才假吧。好，下一题，请问三个人之中，谁带小孩让你最看不惯，最不想要把小孩交给他带？来，一、二、三，举牌。
哦，咪咪，哎呦，看一下啊，都是咪咪。哎，咪咪为什么觉得是破不行？没有，因为我老公有他自己的一套理论，他曾经哦很爱用那个星座理论来教育我女儿，因为他是摩羯座，然后我大女儿因为比较现在两岁半猫狗闲的那时间嘛，对，所以他就会说我大女儿就是处女座，我就是要制约自掏他底，就是我比他更强硬。我想说你女儿在哭了，你怎么还可以这么强硬呢？他们两个他就把他抓到那个房间，跟他关在里面，关紧闭，然后我就。就很担心，他们还锁起来，我一直开都开不了。然后我要破门而入的时候，他就整个就是冲出来说：“你不准讲话，闭嘴！”然后就开始就是跟女儿在讲话这样子，所以我就会很紧张。在聊什么？对，你跟女儿讲，因为他聊了大概关一个小时，因为他就无理取闹的哭了。我说你哭的话，你自己是皇后，你以后的人呢？你哭的话，男人会看不起你，就像爸爸妈妈一样。所以要记得，女人一定要自强。Excuse me， 你只有两个孩子，好不好？听四个以上的哭的话，怎么办？孩子有叛逆的行为或者哭泣，就是他的求救讯号。对，点不掉。嗯，没错。医生，你要不要搬到我家？可以考虑。哭了啦，还在哭了。去了啦，去了。对不对？然后来就很好。啊，他在哭，他代表他心里面有不爽的所在，不舒服了，不了解小孩子，都帮他弄好了。难怪他们不喜欢你回去。爸爸用爱啪把他融化了，你要什么？爸爸摘一下天上的星星给你，爸爸为你剃光头。不用剃。后来我们两个相拥而泣，他说：“爸爸，我知道。”我们两个一起出来，后来到现在都好乖。哎呦，下一道题目来。好，三个人之间呢，你最不想要接到谁的电话？哦，一接起来就打电。举牌。好，这咪呀没有，咪屁屁，泡泡都是泡。妈咪咪妈，你为什么不想接到破的电话？我每次接到他的电话都踹蛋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每次打电话老电哟。不是，他每次打到都抱怨我说咪咪哦很呛啦，怎样啦哈？哎，什么不会带小孩啦？啊，你感觉他好像在骂你。对，我就很不爽，因为咪咪的腔就来自遗传。我就很不爽啊！你骂我女儿，我本来是想说回她一下，后来想想说，好了，反正她个性就已经那么坏了哈。我就想说以柔克刚，我想说啊，对了，对不起啦哈，她就是比较不好，哎呦，年纪比较小，对，我就说她年纪比较小，你看纽约啦，哎，你就让她一下哈，然后我再私底下跟咪咪讲，她说哈，我受不了，她每次。女儿，我当白黑脸，她就当白脸哈，然后女儿就靠她那一边哈，啊怎样，我就想说哦，你在我面前念我女儿，怎样呢？对，怎样？我又不知道怎么反驳，我又没不好意思跟她讲说你自己有多好。咪咪妈大爆发，我今天不吐不快哦，对，爱动爱动，就没送哎，接到咪咪的电话，黑喜波呢？对，我知道，但是有时候他常打来以后，基本上我讲了十分钟，我不知道他要讲什么，不会有好事。为什么？对他就是讲打来以后就是打来以后，哎啊你现在在干嘛？哦没有，快要录影。哦我跟你讲，那你昨天看到那个东西，推敲灵骨塔，就感觉有话术。耽误你几分钟的时间，就感觉其中必有诈，应该就是要买包包，然后又要说我们好，他真的到了。绕一圈以后，最后说：“啊，你快要录影了，待会跟你讲，等一下买个小料包包，拜拜。”哇！然后等一下我在录影的时候，叮咚，你的刷卡副卡刷了十万块。哦，都有目的的啦，我也讲一点。我们高招了。来下一题，三个人当中呢，你觉得这辈子缘分已经够了，下辈子不想再跟他有任何的瓜葛，有多远走多远。好。好，另外两位不用说，人家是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嘛？因为我觉得啦，我觉得就是说，当然我很开心有这个妈妈，不，你不用讲，来不及。我现在问的是说，两个人家母女俩讲的都是不要跟你这个人任何再有关系啦，你在回答什么？你们两个走心了，哎，你们两个，哎，你走中了，哎呀，哎，我以为这样最近这样感情这样应该会有比较好，嗯，对啊，怎么会有多远走多远呢？哇，头像要出来了，好
本来比较好的。后我是听过咪咪讲这个话。他讲什么？他讲什么？他说他要的只是那两个女儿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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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那老公，老公跟吉奈美的屋啊，对呀，你住在我心，老公可以换啦，别再啦，妈妈不能换，要汤吗？健康啦，健康，快活，哪个咧？我被出题目了，好了，不讨论，最后一题，最后一题，来，那手，单独问 Paul 哈 ，Paul 有发言权，请问一下，这个历届考古题，咪咪妈跟咪咪落海了，你只能救一个，你会救谁？好，选三，选二一，举牌。好。啊，哎呦。最好了，妈妈这能接受吧？我接受，因为我知道，我如果救了他，他反而会骂我，为什么不救咪咪？对，你来嘛救咪咪啊！你呀，我不要紧啊，你来救咪咪。因为跟他相伴的是他，还有他女儿。哎呦，哎呦，啊我迟早都要走的。没有，不要这样啦，不要这样讲，不要这样讲。他们平安幸福就好了。咪咪哭了啦。咪咪哭什么？哭妈妈讲这一段的感动吧。对呀，对，就不会啦。妈妈还是会想要生离死别这种。还有，没有啦，不会啦，长命百岁啦。会啦。咪咪会不会觉得爸爸妈妈是最爱你的人？嗯，对不对？哈，有了小孩以后就真的知道爸妈。怎么哭成这样了？在哭干爹啦。怎么哭成？对，哎，这集你们两个幼儿有多远走多远，我都没哭了，你哭了。在哭干爹。我跟你讲哈，这个就是什么？你看养儿方知父母。对，咱要讲家己的爸爸妈妈哈，对我们才是永远是最真的。他只要幸福，我就幸福。对呀，没有选择的选择嘛。对，假设不会了，黑啦。如果有，就自己跳下去了。对啊，这种题目就是说，家好好一个家，妈妈哦，妈妈跟咪咪，然后都在水里的话，我呢，我会看谁机会比较大。其实这个是手心手背都是肉，怎么救嘛？感动啊！他妈妈讲那个话也让我们知道说，他也希望看到你们是幸福。对呀，哇，哎，这个 ending 好感。